哎呀，我的老朋友们，欢迎来到易经招财屋。今天我分享的内容特别重要，我不夸张的讲，能让你多活至少30年。听完这一课，你会发现你过去几十年吃的鸡蛋不仅白吃了，甚至是在慢性自杀。为什么？因为到了冬至后的这7天，真的比你过春节的时候还关键10倍。这不仅是1年才有1回的纯阳时期，更是决定你明年是手脚冰凉去洗肾，还是精神百倍一夜无尿的关键转折点。诸位记住了，在这7天里，只吃蛋白跟蛋黄的愚蠢行为千万别做，还有这碗汤千万别倒，否则你吃再多的珍贵补品都是毒药。不想老了躺在病床上后悔，不想给儿女添麻烦的，一定要看完。接下来我会把这套价值连城、老祖宗秘而不宣的核桃煮蛋经方毫无保留的全部分享给大家。各位老友，我先要问大家一个问题：你觉得你每天吃进肚子里的真的是营养吗？那为什么台湾现在洗肾率是全世界第1呢？你看现在的人，尤其是我们在台湾的朋友，还有很多爱养生的长辈，每天早上规规矩矩的煮一个水煮蛋，这本来是好事，但奇怪的是，他在那里剥半天，把那个黄灿灿、香喷喷的蛋黄啪的一下扔进了垃圾桶，然后心安理得的把蛋白吞下去，心里还在想：哎呀，我真懂养生，我避开了胆固醇，我坐在旁边看住，真的要被你们气死。我跟你们讲，这不叫养生，这叫买管猪，这叫抱还天物。你们把老天爷赐给人类最宝贵的、能救命的纯阳之宝给扔了，然后去吃那一堆化学合成的维他命、钙片，还觉得自己很健康，这难道不是最大的讽刺吗？很多人一听我这么说就跳脚了。曾教授，你这就不对了。西医大夫明明说我胆固醇高、低密度脂蛋白红字啊，他不让我吃蛋黄，说会堵住血管，会中风的呀。各位，请你冷静下来想一想，西医看的是死的数据，而我们中医、我们易经看的是活的人。你去看看那些一辈子小心翼翼，不敢吃蛋黄，不敢吃肥肉，天天吃烫青菜、吞降止药的人，到了70岁，身体真的好了吗？没有啊。你看他们脸色惨白，手脚冰凉，风一吹就哆嗦，记性越来越差，晚上起夜好几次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你的根前枯了。胆固醇是什么？它是人体制造荷尔蒙的原料，是你抗衰老的本钱。特别是我们过了45岁以后的人，身体修补需要大量的原料。你把这最天然、最廉价、能量最全的蛋黄戒了，你的身体拿什么去修补？这就叫慢性自杀。你现在听信那些碎片化的知识，随便丢掉老祖宗的智慧，这难道不是在害自己的子孙吗？因为你没有一个好身体，就是给儿女添麻烦。为什么我要选在现在这个时候跟大家讲这碗核桃煮蛋？因为天时到了，在易经的64卦里，冬至这一天对应的是一个非常神圣的卦，叫地雷复卦。什么叫地雷复？上面5个阴爻，最下面生出一个阳爻，这代表什么？这代表天地之间在冷到极点、阴到极点的时候，那一滴最微弱也最珍贵的阳气开始从地底下动了，这就叫冬至一阳生。很多人只知道冬至要吃汤圆，那是民俗，但在我们修身养生的人眼里，这一天是天地的重启键。尤其是冬至后的这7天，那是纯阳生发期，是你身体那个高压锅能不能重新点助火的唯一机会。我常说，做人要识时务，养生更要识时务。如果你抓住了这7天，用我教你的方法，把这口阳气护住、补足，你明年就是精神百倍，手脚暖和。如果你错过了这7天，甚至还在用冷饮、熬夜、乱吃药去浇灭这团小火苗，那我告诉你，明年你可能就要去洗肾，去医院排队的。台湾现在洗肾率全世界第1，你们就不觉得奇怪吗？这么小一个岛，洗肾中心像便利商店一样多，难道是我们吃的不够前进？不是，是因为我们根本不懂得怎么养那个肾，反而用一堆错误的观念去伤它。所以老朋友们，请记住，
从今天开始，把脑子里那个怕蛋黄的观念给我扔掉。只要你的肝肾功能还在运转，那个蛋黄就是最好的补药。但问题是，鸡蛋虽好，不能乱吃。如果你只是拿水一煮，那顶多是填饱肚子。我们要的是药引子，我们要的是向导，我们要的是把这颗鸡蛋里的能量精确地导航到你的肾脏、你的骨髓里去。大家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家里的灶台上放住一个高压锅，锅里装住水，要想让这个锅工作，最关键的是什么？是底下的那把火。在我们人体这个系统里，你的肾脏就是那个锅底下的火，你膀胱里的尿液就是锅里的水。一个健康的人，肾火很旺，水在锅里一烧，就变成了真气。真气是往上跑的，它会去滋润你的脑部、你的肺部。这在易经里叫水生火降，这才叫平衡。这时候你的尿液被气化了，你能憋得住尿，神清气爽。但是你看现在很多过了45岁、50岁的老友，你们摸摸自己的膝盖，是不是凉凉的？摸摸脚底板，是不是肿也热不起来？晚上睡觉要把脚蜷缩在被窝里，半天才能暖和。还有最痛苦的，一到晚上就要爬起来上厕所，一夜3、4次，搞得根本睡不好。请问你，这是为什么？西医会告诉你，这是前列腺肥大，是膀胱括约肌松弛，是老化。我告诉你，这在中医看来全是下焦虚寒。回到那个高压锅，你底下的火灭了，或者火太小了，火烧不开那个水，会发生什么现象？第一，水变成了冷水，冷水是沈在底下的，沉在下面你就觉得重，就会一直想排尿，所以你夜尿多。第二，没有真气往上走，你的头面部得不到滋润，所以你口乾舌燥、眼睛花、记性变差，这叫上实下虚。第三，最可怕的后果，冷水积在底下久了就是寒湿，这就给肿瘤、囊肿提供了最好的生长环境。为什么我说冬至后的这7天比黄金还贵？因为在自然规律中，这一天叫地雷复卦。虽然地面上天寒地冻，但在地底下很深的地方，那一缕阳气，那个热能已经开始动了。这就是冬至一阳生。人是天地之间的产物，到了冬至，你肾脏里也应该有一股像小火苗一样的阳气开始萌发了。这股阳气就是你明年一整年的电池，是你精气神的火种。但是诸位老友，这股刚生出来的阳气非常脆弱，就像蜡烛的小火苗，风一吹就灭。我看现在的台湾人是怎么生活的，大冬天还去喝那个手摇饮，还要加冰块，觉得好爽。我告诉你，那是爽了嘴巴，害了命。那一杯冰水下去，直接就把你刚冒头的那点肾阳之火给浇灭了。还有那些晚上不睡觉、熬夜看手机、追剧的人，晚上是阴气最重的时候，你该睡不睡，就是在透支那点可怜的阳气。如果在冬至这7天，你没有把这股火护住，反而用冷饮、熬夜去伤害它，那我告诉你，明年你吃再多的人参鹿茸都没用了，因为你的根断了，火种灭了。这就是为什么很多老人家一过冬天，身体就突然垮了，甚至在这个节气前后走掉，就是因为阳气绝了。所以我今天教你们这个方子，就是要帮你们做2件事：挡风，别让外面的寒气伤了你的阳气；添财，给那个微弱的小火苗加把劲，让它烧得旺一点、稳一点。只要这7天你把这股火护住了，让它烧起来，你这一整个冬天脚就是热的，腰就是暖的，夜尿自然就少了，人也就精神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我们要用什么东西来充当这个柴火？一般的柴火不行，我们要一种既能补肾，像煤炭一样耐烧，又能补脑，把热能往上带的神物。这就回到了我们的主角核桃和鸡蛋。核桃通往脑髓的油脂向导，请问你剥开核桃那个坚硬的外壳，看看里面的核桃仁，是不是跟咱们的大脑长得一模一样？左脑右脑，连中间那个沟回都分毫不差。但我劝大家不要只看样子，核桃生长在深山，
那个外壳极其坚硬，是为了锁住里面那股真气。它的肉虽然皱皱巴巴，但是富含天然油脂，这不是普通的油，它是能入肾经通督脉的油，润滑与填补。它能润滑你的关节，更能填补你的脑髓。针对性修复，很多上了年纪的老友总是忘东忘西，这就是脑髓空了。核桃就是专门给你往这个空脑子里加油的。鸡蛋藏住生命初始的先天之精。再看鸡蛋，我前面讲了，鸡蛋圆圆的像肾，但这只是表象，最关键的是这颗小小的蛋里藏住先天之精。大家想一想，一个受精的鸡蛋不需要外界喂食，只要温度合适，21天就能变成一只活蹦乱跳的小鸡。这说明什么？这说明鸡蛋里包含了构建生命所需的全部能量和生命代码。西医造不出生命，西医到现在都造不出血液，造不出精子，但鸡蛋里就有生命最原始的密码，填精的神效。所以我说，鸡蛋是用来填精最好的材料。为什么一定要把这两样放在一起吃？单吃难道不行吗？这就要讲到中医五行里的相生秘密了。蛋白属金，鸡蛋清煮熟了是白色的，白色属金，对应的是肺。蛋黄属土，蛋黄是黄色的，黄色属土，对应的是脾胃。补肾属水，我们的肾五行属水，在五行相生规律中，土生金，金生水。这意思就是说，蛋黄先帮你把脾胃这块土顾好，蛋白去滋润你的肺经，然后肺气沉降，直接生出源源不绝的肾水。这时候再加上核桃那股温热入肾的油脂，这简直就是一套完美的生物组合拳。鸡蛋是最好的水泥和砖头原材料，核桃就是那个最有经验的建筑师向导，他知道怎么把你那快要塌掉的房梁、骨头和脑髓给修好。很多人天天吃燕窝、人参、鸡蛋，结果舌头伸出来一看，舌苔白厚，中间还有裂纹，这叫什么？这叫虚不受补。你的身体像个漏斗，倒进去多少就漏掉多少，根本没进到肾脏里去。这就是因为你缺了一把钥匙，没能把鸡蛋里那股沉睡的能量解锁开来。而核桃和这碗核桃水就是那把解开生命能量锁的钥匙。我见过太多老友，本来上楼梯膝盖疼，坚持吃2-3个月这道核桃救命蛋，回来跟我说：“曾教授神了！我现在去公园跳舞，腿脚比以前轻快多了，晚上睡觉脚底板都是热乎乎的。为什么？因为筋补足了，那把火烧起来了。”大概是去年冬至前没几天，我的诊所里来了一位病人。这位先生姓林，大家都叫他林商，今年62岁，以前是做进出口贸易的，年轻时在商界也是呼风唤雨的人物。但当他走进我诊务室的时候，我真的可以用4个字来形容他：垂头丧气。他坐下来的时候，连帽子都不好意思摘，脸色灰暗，那个眼袋大得快掉到脸颊上，走路拖拖拉拉，一点精气神都没有。我看他那个眼神躲躲闪闪，我就知道这病肯定在下焦，是男人最不愿意启齿的地方。我问他：“林商，怎么了？哪里不舒服？”他叹了一口气，压低声音跟我说：“你是我这日子没法过了。我现在一到晚上就怕，真的怕。原来林商被夜尿折腾了整整3年。他说他每天晚上至少要起来5-6次，刚躺下有睡意，尿意就来了，好不容易尿完爬上床，刚要睡住又要去。这3年来，他从来没有睡过一个整觉，白天天天头昏脑胀，脾气暴躁的想打人。他去大医院检查，西医看报告直接告诉他射护腺、前列腺肥大，指数很高，建议开刀刮一刮。林商一听要动刀，吓坏了，他怕开完刀后会漏尿，那对一个体面的一辈子的男人来说，是比死还难受的事情。他那个脉象像冬天的小河，水流几乎都要冻住了，舌头伸出来一看，上面好像罩了一层厚厚的水汽。我就打了个比方，这就像一块肉冻在冰箱里，它是硬邦邦的，你把它拿出来解冻了，它自然就软了，血脉就通了。你现在去开刀只是治标，那个寒气还在，过2天它还要长，或者长到别的地方去。
我就把这个核桃煮鸡蛋的方法教给了他，并特别嘱咐他：这7天生意先放一放，酒局全部推掉，晚上9点准时上床，早上空腹吃这碗汤，连汤带蛋都要吃下去。结果怎么样？第3天下午，他打电话给我，语气明显不一样了，说昨天晚上只起来了3次，而且尿尿有力量了，不再滴滴答答。第7天疗程结束，林商那脸上是有光彩的，帽子也摘了，腰板挺得直直的。他激动地说：昨晚我11点睡的，一觉睡到凌晨4点半才起来，这是3年的第1次啊！这就是经方的威力。我并没有给他用什么名贵的药材，我只是借助冬至这股天时，用核桃和鸡蛋帮他把肾脏里那把熄灭的火给重新点住了。火住了，锅里的冷水烧开，变成了蒸汽，膀胱的压力自然就小了，肿大的射护腺也更助软下来了，这就叫合理。请问你，如果你连身体的自然规律都不懂，你拿什么去管理你的健康？各位老友，我们接住讲最关键的实操。刚才林商的故事听起来很神奇，但如果你回家随便拿个锅一煮，我保证你喝出来的是心理作用，而不是救命神汤。很多人做事情就是毁在差不多这3个字上。我常说差之毫厘，谬以千里，这在易经里叫失之毫厘，差以千里。既然要补，就要补得合理，补得心安理得。请大家拿好笔记本，这是一堂价值连城的实操课。很多婆婆妈妈听到这里，第一反应就是：曾教授，我知道了，我回去就把核桃鸡蛋丢进电锅，按下开关就好。我一听这话，头都大了。我知道咱们台湾的老友家里都有一个万能的大同电锅，煮饭用它，炖汤也用它，确实很方便。但你记住了，煮这道核桃救命蛋绝对不能用电锅。为什么？因为电锅的热是实火，是燥热，而我们要的是瓦斯炉的明火，明火才有阳气，才能把水的活性给煮出来。工欲善其事，必先利其器。去买一个小砂锅或是陶锅。砂锅五行属土，土性厚重，受热均匀。我们要补肾，肾属水，土能固水，这样煮出来的汤性质最温和，最养人。绝对不要用不锈钢锅，铁锅太燥，会破坏核桃的油性。各位老朋友一定要记住3不原则：不准剥皮，核桃去买带壳的，回来自己炸。核桃仁上面那层苦苦的薄皮千万别剥掉，还有中间那个像蝴蝶一样的隔片，中医叫分心木，那是固肾摄精的宝贝，一定要一起煮。不准用饲料蛋，尽量去买土鸡蛋或放山鸡蛋。那些关在笼子里吃化学饲料的鸡，生的蛋只有腥味，没有生气。不准加乱七八糟的调料，这不是做卤肉饭，不需要八角，不需要糖，要的是那股天然的甘甜。煮这碗汤是有火候的，这就像炼丹，多1分则燥，少1分则生。先煮汤底核桃仁、皮、分心木，加2碗半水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煮20分钟。这时水会变黑褐色，这就是黑入肾，能量已经到水里了。整蛋下锅，把洗前净的生鸡蛋轻轻放进黑色的核桃汤里，保持中小火煮，8分钟计时，煮整整8分钟。这时蛋黄刚凝固，最软糯，最容易被脾胃吸收。灵魂的一步，焖，关火后别急住开盖，焖5分钟。这是为了让核桃汤的药气顺住蛋壳的气孔，一丝丝渗透进去。我这人虽然慈悲，但话讲得很重。有3种人，你打死都不能吃这个方子：正在感冒、发烧、喉咙痛的人，这叫关门留寇。你体内有外邪，接受大补。等原是把强盗关在家里养感冒会变肺炎，舌苔厚腻、口臭严重的人，这说明你体内痰湿太重，高压锅的管道堵住了，要先清肠胃，再来点火。严重过敏的人，这就不必多说了。这就叫中道。好东西也要看时机，不是叫你盲目的塞。吃的时候一定要连汤带蛋，趁热喝下去。喝完你会感觉一股暖流直通丹田，那才是真正在跟老天爷借阳气。
但如果你觉得这只是一道普通的药方，那你就太小看老祖宗的智慧了。在《易经》里，形而下者谓之气，形而上者谓之道。煮鸡蛋是气，而你吃鸡蛋的心，你对生命的态度，那才是道。很多人问我，曾教授，为什么同样一碗汤，有的人喝了3天见效，有的人喝了1个月才有用？我告诉大家，这就是磁场与福报的问题。你的身体就像一个接收器，你的心念就是你的频率。如果你的心是焦虑的、怀疑的、自私的，你的接收器就是生锈的，再好的阳气也进不来。各位老友，我常说，一切风水运势最终都要回归到一个非德非智上。请问你为什么会生病？为什么会衰老得这么快？其实很多时候是因为你的心累了，你的气乱了。你是一个感恩阳光的人，你吸引的就是健康的能量；你是一个抱怨阴沉的人，你吸引的就是病灶。吃这碗汤的时候，心里要带住对老天爷、对食物的感恩，这份感恩心就是最好的药引子。命是老天发给你的牌，运是你怎么打。学会这碗救命汤，就是学会了合理地调整你的运势。今天我把这套价值连城、老祖宗秘而不宣的核桃煮蛋经方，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各位老友。这不是因为我有多了不起，而是因为我希望看到大家都能健康，都能平安。如果你觉得今天曾老师讲的这些话对你哪怕有点点的启发，对你的身体有一点点的帮助，请不要吝啬你的支持，请给咱们的易经招财屋团队点个大大的赞，并且点下那个关注订阅按钮。这不是为了我，而是为了让你不错过下一次的救命智慧。我也诚心邀请大家在下方的评论区留下2个字，我要健康，或者是为你最牵挂的家人写下一句祝福的话。让我们几千几万人的善念汇聚在这里，形成一个强大而正向的能量磁场，让我们互相取暖，互相祝福。最后祝愿每一位看到这里的老友，在这个冬至都能点燃生命之火。冬至一阳生，护住心中的火，护住生命的根。我们下期再见。